我们当中有很多干部啊，带了一大批的。首长，有人找。通讯员啊，哎呀，来了！老郭，你这可比监管区红火多了啊！也要警卫员、通讯员、马匹、运输员是次要员，一大堆。经济呢？我听说你要来。 我把会议退了，我让我们那个杨立青部长带我去说。啊，好，社长，我去看看。去吧，正好啊，我正想和老郭说两句私房话呢。谢社长。听会，那有什么听头啊？啊，我说，哎，我跟你说啊，我可想死。前方一人作战，后方六人为之服务。哎，我想问问你们在座的各位，你们知不知道养一个兵一年要花多少钱？知道吗？ 有没有人知道？来来来，发言。我就这么告诉你们吧，你们每打出去一发山炮炮弹，就是土改以后三个中能全年的收获。啊，我知道你们有人会说啊，我不是炮兵啊，我没打炮弹的，那我给你们算个步兵，算算你们身边每一个警卫人员、普通的警卫人员一年的费用。记着。 绑腿得有1副吧，禾米10斤，布袜2双，禾米10斤，单衣2套，禾米102斤，棉衣1套，禾米114.5斤，单帽1顶，禾米4斤，棉帽1顶，禾米6斤，肥皂4块，禾米5斤4两。 老杨，你不要再往下算了。你说一说总数吧。老李啊，不是我要跟你们算，是战争必须得让我跟你们算账。你老李纵队的后方人员严重超员呐，大概得有15000-16000人吧，是不是？得得得，你算一算，我看你杨立青啊都快成杨扒皮了。让老李说句实话。 你多闲出一个人来，我一年得多付出多少粮食呢？1545.6斤大米，啊！说老李这个后方纵队，就算超出5000人，咱们少算啊，5000人，5000乘以1545.6斤，算算多少钱？ 这次精简，首长决心很大，应该裁员的，一个不留，全部拿下。精简的重点就是我们的后方机关。来，徐强，来，再添点啊！不用了，够了。看你瘦成什么样了，那别！哎，行了行了，别劝了，随他吧。是不是菜不合胃口啊？咸了吧？ 你看你们俩就不开火，说实在有点马虎。林娥已经很尽心了，不过我是天天不着家呀。这102把我当成灭火队长了，每个月都变换角色。我没说人家林娥，我说你呢。这过日子不像过日子的，我和老穆忙不忙，不一样去少离多的。但但凡我们俩在一块儿。 哪怕2-3天，行了，一定。马上就要从战略防御转入战略进攻了，现在是最困难时期，所有人都勒紧裤腰带，哪有心思过这种小日子？你这话可不对啊！现在困难还是红军那个时候困难。你看咱们现在是在哪儿啊？哈尔滨，多美的一座城市啊！能到处去走走啊！
到处都是国外式的建筑，还有东正教堂，金碧辉煌的。松花江它那个美呀、啊！你说咱们什么时候能拥有这么大的一个城市啊？徐霞的意思，就是让咱俩手牵着手，走在中央大街上，买一堆大列巴，喝着哈尔滨啤酒，就着秋林红肠，过过小布尔乔亚的日子。你别歪曲我啊！我只说你们俩应该过点正常的生活嘛。我说你真是军调小组的，军调到我这儿来了。你训人训惯了，我这是帮着林娥呢，声讨你这个大男子主义。行，声讨我这个大男子主义行。今天我上机到点了，你们俩再坐一会儿，好好吃。徐霞，你在这儿还能待多久？还待几天呢？我们首长在听东北区的汇报。立青，柜子里有咖啡，你替徐霞煮一杯。都放这儿呢。这是壶。啊，咖啡在这儿呢。哎呀，我知道啊。杯子都给你洗干净了啊。你这么说，林娥，他心里能好受吗？你说我怎么说？你自己煮吧。是你想喝吧？哦，可是我不会。我还不知道你。在一起的时候，都是他来做。喝吧，这是你的家。我的家就是你徐霞的家。等我们老了，你再说这句话，我们一起来照顾你。你找我？这是东北剿总发往南京的督促报。看来他们的军费亏空够大的。马上把这个信交给东北局首长。首长最近啊，对敌人的经济和军费情况非常关注。是。林娥，来，问你件事儿。啊。什么事儿啊？与我们一直在电波里打交道的那个杨丽人，是你丈夫的哥哥吧？工作以外的事情可不可以不打听？哼，这是我的工作范畴。自从他到了东北，敌人的情报防范明显加强，给我们的工作增添了许多难度。这倒也是啊。听说就是因为他，你到东北以后从不亲自发电报了。他们太熟悉我的手法了，不能让他们知道我在这儿。明白了。
所以我要提醒同志们，对工作要十二万分的谨慎。东北剿总情报主管手上有毛呢，地道的老手。我们会的。大舅，大舅。哟，费明。大舅，臭小子，两年不见，长成大小伙子了。在哪上学呢？在教会中学。哦，秋秋小姨在上海戏剧学院住校，不常回来的。好好好，来，快进屋进屋。我也是才听说，原来你早都带兵了。怎么样啊，你的部队？怎么说呢，上下齐心，同仇敌忾吧。敌忾之气来来来，靠不住吧。丽华，吃这个。中国人打中国人，你的士气能维持多久啊？士兵的后面那是物价飞涨啊，工资欺昂，人民憔悴，工业崩溃，独独发了那些个贪污成性的官员。我吃好了，你们慢用。爹，丽人才刚刚上任一年多，你就不能说一些鼓励的话吗？我这俩儿子，一个卖伞，一个卖鞋，你说我是盼着晴天好呢，还是下雨好？行了，吃菜吧，这西红柿不错。东北现在集中了几十万大军，每天都需要钱，我是跟他们来谈军费的。这一谈我才知道，仅东北一处就占了国库总支出的40%，可是国库的总收入只占5%。要是没有那几十亿美元的援助，经济上随时可能崩盘。难怪上海的物价飞涨。可不是吗？委座原想啊，不想拖累政府辖区的经济，所以才有了我国军的全面进攻和针对陕西、山东的重点进攻，就是要把共军扭在他们的辖区里打，摧毁削弱他们的人力、物力和财力，来拖垮他们。这一年下来，人家把你看透了，没上当，跑你地盘上来打，这下可好了。人家的经济是越来越好，我们的日子是越来越难。脑子不发热了？在重庆的时候，从领袖到将领，个个体温40度。现在知道了？谁能想得出，他们太能打了。放着建设不搞，该停停了，停下来好好的巩固一下经济。又是你们监察委一老一少的主张，怎么，丽人，刚才吃饱了没有啊？饱了，没。啊，你们聊啊。金融乱成了这个样子，光会印票。票子倒是印了不少，而且张张精美。我问你，这毛泽东的银行在哪儿？他的准备金在哪儿？共军的钞票啊，都是印在破布条上，在上面盖个印，写多少钱就是多少钱。你说他怎么还能流通啊？还能让人相信？嗯，关键是人家天天打胜仗，民众信任，可我们天天打败仗，印多少钞票都没用。秋秋出事了，秋秋被警察局抓走了。什么？秋秋被警察局的人抓走了？哎，谁呀？谁被抓走了？哦，嗯，没事。他的同学来报信，现在正在门房等着呢。快去啊！快去！好，丽人，你赶紧想想办法。我跟你说，这
这个丫头我一直在担着心，没想到真的出事了。什么事儿？能有什么事啊？她整天跟那些共产党混在一起，我就知道早晚会有这么一天。哎，我们家又多了个丽青了。丽华，这里人急急忙忙干什么去啊？没事。请用。啊啊，这个知道了，不要着急，要慢慢的查。哎呀呀，我当是谁呢？原来是丽人老弟呀、啊！咱们多久没见了？哎、史农老哥，不管怎么说，你都是我的引路人呐、啊！啊，将星灿烂呐、啊！您还能记得咱们过去侠肝义胆的情谊？好啊，念旧情者必有大德。您知道我今天来是为了何事吗？我知道，都是我这些手下人干的，他们没有弄清楚，不知道是您同父异母的妹妹。哎，丽人呐，你要管教啊！上海共产党的地下组织很猖獗，那么漂亮的妹妹演什么不成？干嘛偏演共产党的歌剧？我看你是农老哥也是堕落了，说说唱唱的事，弄得也跟如临大敌似的，啊？嗯，哎。你丽人老弟原来也是干这行的，应该知道共产党的厉害。如果他们搞暗杀、搞爆破，这事倒好办了。不，他们不搞这个，他们搞学潮、搞工潮、搞商潮，动辄就游行集会，反饥饿、反内战，他们在争夺人心。啊，行行行行行，我回来我告诉他，让他好好上学，不要再干这个了，行了吧？我时间紧迫，明天就要飞回沈阳。你丽人是个飞来飞去的人，是东北保安司令部的副参谋长。哎，有件事我还想麻烦你。说什么事？东北的黄金价格和上海的黄金价格差价达到了30%。我有一个朋友，他有一批大黄鱼，想搭飞机运到沈阳。我来上海才3天，遇到的所有人不是在炒黄金，就是在炒美元。那时啊，时局动荡，世风日下，人心不古啊。哎，你就给句痛快，丽人老弟。你什么时候才能有点出息啊，周老哥？仅此一次，下不为例。人在下边的车里。丽人老弟，您也悠着点儿。求求啊，你能不能给咱爹省点心呢？啊，别总成天着做你的梦，好不好？我没做梦，我不过和同学排了一出解放区的小戏，他们抓我毫无道理。解放区？你这个词儿是从哪儿来的？上海人都是这么叫的，咱这叫国统区。苏北那边叫解放区，以示区分。谁解放谁啊？当然是民主解放独裁了。你丽华姐不是在搞民主吗？你怎么不去跟她学呢？她那叫什么民主？按照我们同学的说法，她那是民主的主，少了一个点儿。什么意思吗？冥王呗。
这你都不知道。七个主力师，半个月都没拿下，让陈明仁到南京做了大锤大雷的硬实。我们的炮兵只有8000发炮弹，连敌人的零头都不够，你不觉得是我们军工部门的耻辱吗？对，火力他妈没有优势，让战士们拿血肉之躯去拼，这种局面是一定要改观的。将来的东北战场是以城市攻坚战为主，大炮是头等重要条件。小李，你来一半。来了，我今天把话跟你说死了，部队需要的日式山炮、榴弹炮弹，下个月底你给我拿出来。部长，这太困难了。你刚才跟我说什么？喂，你跟我提困难，我们的战士仅凭着38师从敌人手里夺过每支大炮，困难不困难？啊，我们为这些大炮研制炮弹，就是再困难我们也得杀。战士们拿命去拼，你他妈的拿命去拼，你也要拿命去拼，明白了吗？是指这些炮弹都有优质的中碳钢材，炮弹引信更需要镍铜合金，没有这些材料，炮弹无法进行金属切削和机械加工的。没有可以练呢，我们不是有炼钢厂吗？硬质合金是新技术，日本人投降的时候毁掉了试验车间，技术没有留下来啊。不对吧，都留下来，全都留下来了，所有的新技术不都装在他们脑子里头？车间没有我们可以造，这些脑袋没有才是最大的困难。可是我……行了，你别跟我在这儿讲条件了啊！明天你和我卷上铺盖卷一块搬到工厂里去住，我就不信了老牛还不吃草了。坐下吃饭。坐下。哪位是敌原三平啊？嘿，我是。会说中国话吗？是的，能说几句。我知道你会说，我也会说几句日语。打平型关的时候，在战场上得喊话呀，学了两句，一句是“交枪不杀”，一句是“宽带俘虏”。很遗憾，这两句日语在平型关丝毫不起作用。因而我们在战场上一个俘虏都没抓到，可作为我们的敌人，我个人对你们还是尊重的。现在就更好了，我们两国的战争已经结束了，你们作为我们的雇员在这工作，好于我们的生活待遇我们是要保证的。长官，你们对我们很好，给了我们很多优待。坐下，坐下。
狄元啊，别跟我客气。刚才来我才发现，啊，你们吃的柱子，竟然跟我们的人员一样糟糕啊！这不合理，明白吗？这不合理。你们对工厂的贡献一点不比我们小。是，我们解放军是讲官兵平等，但对你们不适用。你们是友人，你们是我们的朋友，你们应该享受跟你们的贡献相等的待遇。对他们的待遇调整，明天就要落实。是，听见了没有？是。工厂拿不出来了，从特别部调拨。明天晚上我来检查。是。呀，你怎么回来了？我以为你晚上住厂里呢。没法住。怎么了？这是。跟谁呀？我一进工棚吓了我一跳。那些日本的博士、工程师，都滚在麦秸岗上啊，住的那样，吃的那样。天天跟你干活，不能这么对人家呀！都说他们日本的战俘是全世界最守纪律的战俘，人家还不是战俘呢，这多难得！这是我们的工程师，我们的博士，骂他们是客气的，屁呀！哎呀，别生气，别生气啊！我给政委打电话了，政委也特别生气，这规矩得马上改呀，得让日本籍的这些技术人员领薪金，得吃砖造大米。我们自己宁可苦一点没关系，你不能苦了人家。我们这些人还沿袭抗战时期的战俘政策，那都什么时候了，还沿袭这个政策呢？得将心比心，得人心换心。别上火，别上火，别上火，脾气老也改不了。上回屈霞替你做报告，回来就跟我说：“哎呀，说你也像现在这个样子，连师长都敢骂。”骂他们是客气的，拉出去枪毙的都有。那两个师干部刀头军需物资，那不是给毙了吗？你毙的？我有那么大权力还好？哎呦哎呦！哎呦！你说你这靴子脱的，自己做的。今天你这双床我征用啊，睡了。谢谢。气色好多了，比我见到你们一个半月之前精神面貌好多了。没把握，与美国人的比较一下，找找距离。慢慢来，有鼓励，不着急，有鼓励的是呢。一个月之内能拿出这样的样品，非常了不起了。没问题。可以开始了吗？可以。开始。美国的，大老美的威力无比。现在看看你们的，开始。电线连接完好，应该起爆了。恐怕隐形制裁不过关。你别过去，太危险了。
部长，部长，部长，原地待命，我让你们过来再过来。这才不过关，那咱们让他过关呢？技术在你脑子里头，我帮你张罗，需要什么我给你什么。来，部长，你太客气了。科学这个东西差一点都不行啊，就像开水，99度它都不翻黄。哎，你们日本不是有一句谚语说，我差一点就打中了那只鸟。我差一点就喝上了那口汤，差一点和差很多都是一个结果，都没喝上那口汤，对吧？部长，你知道我国的谚语？我父亲早年在日本留过学。部长，我要为你的父亲喝一杯。为什么呀？没有他，我低院三平今天肯定完蛋了。跟我父亲有什么关系？他生了你，而你救了我。你说你呀，狄元，说好话还得绕弯子。狄元啊，我那脑袋没你值钱，你脑袋里装的是硬质合金技术，我这儿没有啊。你要是能早日拿出这个硬质合金，你知道我们能少牺牲多少战士？部长，你下次再来，我肯定已经打下那只鸟了。我请你喝汤。本当ですか？本当です。军中无戏言啊！你要是能拿出硬质合金，别的我不敢保证，我保证你做我们中国人民解放军的特等功臣。部长。你太客气了。我客气？我跟你客气什么？说话算话。下个月你拿炮弹，我给你请功。来，嘿，乔德马德，接田厂长。
变什么变？什么变？这幺零幺的决心定下来没有啊？这究竟是先打锦州啊，还是先打长春呢？这天子一声雷，地方响连天。行了行了，别摆谱了啊！我知道你老黄现在是全行九州，立折公侯啊。东北野战军物资、车辆、军火、弹药、人员运输、吃喝拉撒都归你一个人统辖调度，怎么样？李青。 首长那儿有什么指示啊？你就给我赶快说，我知道，你姚老弟是无事不登三宝殿。首长两天晚上没睡着了，他要来跟你面商一件大事儿。老黄，先打锦州的方针已定。你老黄得把北满、西满的主力部队、2000万斤粮食、大量的战略物资运到前线。 还得把从后方向吉林、四平方向，以10个师的兵力，代替我们的主力部队继续包围长春。这么大量的铁路运输和公路运输，你的工作量非同小可啊！我那些昔日的老哥们儿们，坐着纵队司令，到我这儿来没别的，不是拍桌子，就是打板凳，一个个欲壑难填。 谁能体谅我这个当大管家的难处？我告诉你，老黄，首长别的不担心，就一件事儿，能不能保住命？保密？老黄，啊？千军万马，轰轰烈烈的运输，要想不被敌人察觉，这几乎是不可能的。但是首长就是要求你把这个不可能变成可能，必须隐蔽我军的战略企图。 知道这个重要性吗？不行，赶往前线的部队就不归你管了。但是必须铁路运输的二纵、三纵、六纵炮纵的专列，登车和运行，绝不能让外人察觉到，甚至连铁路的员工都要瞒过。老黄，就这一个要求，请转告首长，让他安心睡觉。 别老黄，你千万别空口白话。我留下来陪你一块弄出一个方案来，所有的细则形成文字，这个文字就是你们的法令，一条条落实。所有人都过来。老黄，首长的脾气你是知道的，心细如发。
黑暗与黎明之间，你来不及道别，只留下不舍的泪光。思念的烛光点燃了星空，殷红的烛泪滚落在历史面庞。我要飞，我要飞，向自由向光明的天空飞翔，哪怕倒下最后的笑容，也会在岁月的长河中绽放，也会在岁月的长河中绽放。我要飞，我要飞，向自由向光明的天空飞翔。为什么我们总是热泪轻狂？因为我们的血为祖国流。